表会主席林志坚好，林主席好。那还有呢，我们书香的代表是在哪里放啊？这里3个啊，你要看前面是有4个，河中间是有4个4方形在那边，1、2、3、4，那个就是烟火台啊。张长路先庄村长以及新村的村长庄村长庄镇中庄村长也来了，欢迎各位贵宾的莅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起来关注灯秀展演以及长达10分钟的烟火秀哦。在这边呢，主持人要先提醒一下大家哦，管制区呢，千万不要呢再靠近哦，拜托大家注意自己的安全哦，因为我们这一次是近距离的烟火，那也请朋友现场的朋友，不管呢你靠不靠近管制区，即使你离管制区很远呢，都要注意一下自己的安全，因为我们这一次烟火是长达10分钟，而且呢是近距离的哈，大家一定要小心自己的安全。好，那现在是不是我们请乡长上来跟着我们一起倒数来，欢迎乡长。还有我们代表会主席林主席，欢迎林主席。上来倒数一下，那个村长也是长自己上来，那个乡长乡长夫人，还有我们所有的贵宾朋友，跟着我们一起各村长。好，那我们各位在场的好朋友，我们一起来倒数好不好？我们从10来倒数哈，好，我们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首先呢，是我们这一次主灯秀的展演，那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们这一次的主灯呢，最主要是如意黄金蛇。我们的黄金蛇呢，围绕着日如意，代表着蛇来运转，事事如意的象征。出来看啊！
清楚。